子英，天上有，人间难得啊，几回见。看完了梦幻般的航拍，背山面海，山主贵，水主财，山水有情，富贵来。那住在这样的别墅里面啊，一定会风生水起，紫气东来。今天这栋别墅呢，它的建筑面积740个平方，然后是位于咱们珠海的情侣路上。那情侣路呢，肤白貌美，大长腿，樱桃小嘴啊，瓜子脸。今天这栋别墅它的总共呢是有4层啊，地上2层，地下2层，看完让人热血沸腾，也非常适合咱们这种普通人，并且可以做到拎包入住。这边呢就是你家的一个前花园，花园不大，创造神话。来，先看一看这条，哇，应该有20-30斤的金鲤鱼、红鲤鱼。我感觉我在说绕口令了哈，反正就是这个鲤鱼养的特别好。然后这边呢还种满了这个山茶花，还种了一棵桂花，寓意着花开富贵。哇，这个院子设计的也是别出心裁呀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到房子里面来参观一下。推开这扇将军门呐，从此你不再是平凡人。这边呢就是1楼的一个入户大门。它这栋别墅是依山而建，它所有的地下1层也好，地下2层也好，都是算作是1楼啊，因为它的地势是缓坡向上。厨房中西结合，气吞山河，来感受一下。离离原上草，这个厨房真不小，这边切菜，这边炒，不会啊你就问大嫂，太棒了。这里还放了一盒百合，寓意着百年好合。这个位置呢，就是1楼的一个车库啊，可以停2台法拉利。这边呢是1楼的公用洗手间，简单看一下就行。这套房子它最大的一个亮点在于它的一个精装修，看到没有？用的都是石材啊，可不是普通的瓷砖哦，都用的是石材，非常的名贵。光装修这栋别墅，业主不但花了1000万，而且还花了3年的时间，搞得这么富丽堂皇，一桶泡面而已嘛，对不对？厨房、餐厅搞得这么气派。再来看一下这个挑空，太棒了，非常的欧式，非常的浪漫。那想象一下，才子佳人，对不对？醒来明月，最后清风，迫不及待了，我都想下去看一看。我们再下地下负1层，来到了负1楼。它负1楼呢，做了一个欧式的接待。当然，最让我难忘的是这一颗积雪石，啊，一看都是非常的不普通，对不对？看似不平凡，其实也不普通，太棒了！这个一看肯定是从国外进口而来。再搭配这一套皇室沙发，是不是？如果我不说这是你家的别墅，你还以为来到了婚礼的现场，要的就是这种浪漫的效果。点个赞啊！咱们接着看。这边呢，就你们平时呢小两口往这一坐，一路向西，《金瓶梅》啊，随便看。来，再看看这边。这边呢，它就是做了一个星空影院，可以感受一下，是不是？大房叔的话，觉得这里也可以设计一个麻将房，麻将100，人山人海。门口呢还放了一架钢琴，仿佛在对你说欢迎光临。这里做了一个公主房，看一下这个衣帽间，
对不对？要想男人把你宠上天，必须有这么到位的衣帽间。这个浴缸设计的出类拔萃，啊，大嫂永远18岁。因为它这个啊，真的都是属于严格算说是2楼了，因为下面才是真正的1楼，大花园在下面。啊，我们现在去下一层，接着看。这个也太梦幻了吧，家人们！如果说楼上的会客是欧式，那么这里绝对是中式，对不对？啊，看一下它这个颜色的搭配，玫瑰红，搭上这个紫檀的座椅，再搭上这个玉石的一幅，哇，真画，这个估计都要上百万。这也只有在豪宅里面才能一睹它的芳容。哎呀，这个业主设计真的很有心，2个客厅，对不对？一个中式，一个西式，啊，中西结合。好，我们现在到负2楼的花园。我不说哪里负2楼，对不对？妥妥的1楼嘛。这个花园就非常大气了。家有罗汉松，4代更轻松，是不是？太湖石上迎客松，我不允许你啊太普通，太棒了哈！这里还做了一个望月亭，那平时可以在这里落霞与孤鹜齐飞，秋水共长天一色，再种上满满的葡萄架，有那种想在山间有亩田，种花种草种清闲，太棒了！陶渊明归园田居。再看向这边，这边就是珠海的母亲山凤凰山，那前面就是一望无际的大海，啊，真的是山水有情富贵来呀。难能可贵的是，这里还种了一排的这个桂花树啊，花开富贵。好，负2楼呢，我们再欣赏一下这边的一些功能房。按个电梯，我们准备去卧室参观。看到没有？这个就非常的前程，是不是？这个是保姆间啊，也就是工人房。再看一下这边，这是一间客房，客房都做得这么漂亮，太棒了！看一下它这间客房，它的床用的都是这种龙凤呈祥的一个木雕，啊，再搭配咱们这个世界名画五流图，彰显出它的好客之道。里面一个都是带了这种独立卫生间的。我们看一下电梯来了没？上电梯。Hello， 私家电梯又快又稳又安全。现在2楼到了，2楼呢，它总共就是做了3个休息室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两边这2个。它这个层高呢，有将近4米的一个层高啊，住的就非常的舒适。而整个装修呢，跟1楼来比，它就多了一些温馨浪漫。这整排的都是衣柜，然后每一个都是这种套间来的。来，房叔最喜欢的健身房，是不是？现在做了一个瑜伽室，其实也可以做一个客房啊，做书房也没问题。大鹏一日同风起，扶摇直上9万里，对不对？书中自有黄金屋，书中自有颜如玉。你的女朋友温婉如玉。它这个格局呢特别好，整栋别墅的设计，把整个1楼是做成了吃饭的，
然后负一、负二做成的是这种供人接待的，然后3楼呢做成是整个休息主卧的空间。因为像这种别墅，除了有居家的功能以外，还是一种身份圈层的象征。此时此刻，你就来到了整栋房子最尊贵的地方——尊享主卧。那一进主卧，心不慌，嫂子的衣服啊，往这装，对不对？参加巴黎的时装秀，这里随便拿出一件，震惊整个全场。哇，好萌哦！这个主卧，看到这2个小可爱，对不对？睡觉都格外的香。它整个主卧呢，当时设计是花最多时间的，包括它的背景墙，还有这个床的一个搭配，再搭上咱们这花好月圆的一个灯光，再配上这一整个壁画，啊，可以说是业主操碎了心的一个杰作。这个窗帘拉开的话，大家感受一下，来，摄影师给个镜头，是可以看到美丽的珠海的，是不是？落霞与孤鹜齐飞，秋水共长天一色。啊，珠海人杰地灵，物华天宝。像住在这样的豪宅里面，对不对？肯定是大人物。来，再来感受一下洗手间。这个洗手间大的离谱，相当于普通人的一个主卧。它分为3个功能，那边是上厕所方便，这边是鸳鸯洗澡的地方，这边是这个洗手台盆，对不对？所以设计的非常的不错。那整套别墅呢，咱就看完了。最后我们再来到一个秘密的小地方，带你们感受一下。哎呀，好，这个打不开了，那今天咱就不去那边看了，因为那边呢还可以一个天梯上到4楼，可以看整个海景的。本来想带你们看的，只能下次了啊。那整个情侣路上独栋别墅，精装豪华的就看完了。